台17线因为雨势变大之后，水很快就淹上来。在台17线窑子口路段，积水大约20公分高。我们每年的这个汛期和非汛期，我们在路况是好是坏，零星的落实的部分，我们第三工程处一定是以最快的速度来做清理，让整个部落的这个平常的这个用路跟假日的用路、观光的这个用路都没有受到很大的这个限制，也没有受到很大的阻碍，代表我们全乡来特别向我们第三工程处致上最大的谢意，效率超级好，超过100分。对我们第三工程处的评价是5颗星星再加1颗太阳。